超级绩效推手 Jones， 长爱投资顾问公司执行长，17年金融从业经验，私募基金交易员，瑞士信托基金交易策略顾问，香港资产管理公司交易顾问，台湾 BNI 长兴白金分会主席，专为家族办公室提供私募基金管理团队资产配置规划、 AI 自动交易系统开发、资金风控设计、绩效成长规划指导、交易员培训等金融项目。2019年培训项目中，曾以经典策略训练出交易新手，以1000美金完成获利 2.6 万美元，取得6个交易日获利26倍的交易奇迹。Hello， 大家好，我是 ACY 希望证券的 Johnny， 欢迎收看本期金融百老汇。市场普遍预计公共卫生事件对经济和需求的影响较为有限，全球股市大幅反弹，欧美股市屡创历史记录新高。亚洲股市方面，上证指数本周上涨 1.43%， 为连续第二周上涨，目前已经收复了春节之后的大部分跌幅。香港恒生指数本周上涨 1.50%， 美国标普500指数本周上涨 1.58%， 盘中一度创历史记录高位至 3385.09%， 道琼斯工业指数本周上涨 1.02%。 对公共卫生事件的担忧一度令原油价格自1月8日触及年内高位之后下跌了约 20%，但随着中国工厂恢复生产和放松货币政策，本周这种担忧情绪显著降温，全球股市上涨缓解了对于原油前景的担忧，也给油价的反弹提供了机会。黄金 ETF 持仓总量已经连续21天上涨，将继续对金价构成支撑，但多头持仓短线拥挤，在有更多消息推动之前，黄金涨势料将受限。但总体而言，黄金后市大概率仍将上涨，收复1600点关口只是时间问题。同样具备避险属性的比特币货币刷新高点至10500点上方，昨日出现回落后，比特币是否能够重拾涨势，再次给市场带来惊喜。本期金融百老汇，我们邀请到的是台湾长爱投资管理有限公司执行长 Jones 老师。OK， 谢谢 Johnny。 各位海内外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台湾长爱教育团队的执行长 Joyce 老师。那么今天很荣幸呢，再度接受ACY 的邀请，担任本期的节目嘉宾，来为大家分析近期的国际盘的走势看法。今天呢要带给大家的有几个重要品种的关键位置，以及我个人的图谱的思路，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首先呢，我们来看到比特币的行情哦。比特币呢，最近在国际盘的这个新闻里面有非常多的利多跟利空消息。那么呢，主要两个利多消息呢，是来自于比特币的呢奖励减半呢，将在百日内倒数即将到来啊。那五月份的时候呢，会迎来第三次的那个推广奖励减半。那第二个利多呢，是美国的芝加哥交易所呢，在昨天已经重新开盘比特币期货的这个交易这两个新闻对比特币来说都是挺好的利多但是呢，在国际盘里面呢，也相对的有两个蛮重要的利空就是这个比特币的挖矿始祖已经公开的承认，他们的交易所现在目前呈现破产的状态，那有 1.3 万克的比特币呢，没有办法兑现给投资人。另外呢，在前几日周末的时候呢，比特币呢也出现到有10000多颗的不知名人士的这个兑现的转移，造成呢比特币在周末的时候呢大概下跌了3-4%的这个空间。那么这个小的下跌呢，在周线里面变成了形成，大家可以看得到哈，上周的周线比特币的周线图里面呢，出现了一个下行的一个小型的天线。那这么小型的天线，在我们的历史经验里面呢，通常呢下一周都会伴随着比较容易也是跟着一根下跌，就像我们之前分析的 A50 一样所以呢这周大家要特别的留意假设呢比特币往下来测试支撑的时候呢以道氏的这个波动来说呢，它有极有可能在蓝色的这条线这个地方来形成一个测试的支撑点，那大概呢是在90
60这个附近。那么观众朋友可以再留意一下，就是这个周线这边呢也有一个重要的一条均线，就是十日的周十周的周十 MA 那如果呢在我们过去经验里面，假设它在这几一两周呢来测试这个支撑，那并且呢等待这个周线扣底慢慢的往上集合两个关键位置形成同一个共振区的时候呢，观众朋友就能够特别来留意在日线以及小时线的级别上有没有出现合适的多单的进场位置。那么呢比较明显的讯号呢，就是在日线里面出现了明显的下影线，出现打低桩的回撤成功的讯号这个时候观众朋友呢可以在当天的日 K 收低桩的时候挂地桩 K 棒的高点来去做一个多单突破进场的动作。那么记得你的停损呢就要守在那根讯号 K 棒的低点了。那么呢在接下来下一个品种呢，我们来看一下道琼斯道琼斯在上一期的节目当中呢，我们来分享的是说它现在是呈现了多头的强势格局那个时候我教了大家一个用百年的技术分析基础，就是道氏理论来去看它的移动停力点。那上一期的时候我们的移动停力点是在这一根长的下影线的地方的位置，那现在呢它已经正经过这几周的行情，它又慢慢的高过前高低不过前低的一样形成是延续多头的行情。那现在呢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如果你持有多单波段多单的朋友，你的下从停力线呢已经可以从这边移到这边了。那这个位置呢是我们中国的农历年开春之后的交易日，那个时候刚好全球都有这个武汉肺炎的疫情。那我们在交易比较久的朋友都知道利空呢是用来测试支撑用的。好，在多头行情里面利空是拿来测试支撑用的。那时大家对国际盘的走势非常的看空，但是事实上他测完这个重要的支撑之后马上呢就跌破大家眼镜再创新高。那么呢这边呢反而是要留意的是说多头行情里面呢，我们反而是要留意的是如果它出现了一些利多但是涨不上去的时候，反而是投资朋友要特别小心的。那有在交易美国股市的朋友呢，不管你是道琼斯还是纳斯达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们交易团队经常用的一个领先指标，就是 VIX 的波动率指数。好，那大家可以上网去看得到这个波动率指数的变动，它是追踪S&P 500的选择权的仓位从里面能够明显的看得出来它跟我们的美股呢是负相关的所以说 VIX 如果一直在创低的时候代表美国再创新高，那这样的话就是正常的比例关系。但是如果美国在创新高的时候 VIX 呢它出现背离没有继续创新低了，那个时候可以留意是一个短线的短空点然后呢美国最近那么强势的原因呢有一个很大的支持的力道，就是美国的科技股纳斯达100的这个指数那大家都知道前两周呢特斯拉疯狂的很牛逼的往上涨，带动了整个美国科技股的多头强力攻坚一直在连创新高。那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两根小的组合的修正 K 就是武汉肺炎那个时候的这个利空的测试，大家可以看到它其实下来一点点，然后接下来马上又创新高了。所以呢我们在做交易的时候顺势而为是非常重要的交易者呢要经常有自己的图谱的思路，哪一些位置是关键的多单防守位置空单的防守位置，这样您在做交易的时候呢才不会因为市场的情绪的变化影响到了你的决策OK 那下一个呢给大家带来的分享是天然气天然气在去年11月下来呢经过了几个月的下行整理，那大家可以看到它一破完重要的均线系统里面的月线之后呢，那给大家提供一个参考，紫色的这条线是我们经常用的月线那我们都是把它设置在均线的参数是22因为其实一个月的交易日是差不多是22天，会更加具有的参考价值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天然气一跌破完重要的月线支撑之后一路的往下来
试探，那其实他这一路下杀呢，感觉都看不到底。最近呢，开始有一点点迹象，可以考虑这个地方可以来尝试一下，做一下多单了。为什么呢？我的看法是这样的，当一个趋势行情什么时候能判断它这波下跌的空方浪已经结束呢？就是用我们的百年的道士理论基础，当它前一波高被站上的时候。就是这个位置前一波高点被站上的时候，可以考虑是不是这个浪的动能已经来准备要来转向了呢？然后接下来第二个观察点是，它在昨天的时间呢，已经确定用一根中红棒站上了月均线，那这两个讯号呢是蛮明显的，动能已经转向的这个讯息，所以观众朋友可以留意。如果想在天然气这个品种里面尝试多单呢，可以来设昨天突破的这个关键 K 棒的高点突破之后我们来可以做一个多单的试单。那停损的话呢，我是建议稍微拉广一点，大概呢就是设前波低这一根小地庄的下影线那因为呢天然气的品种的惯性它经常比较容易有跳空的情况出现，所以在这边如果成本线还没拉开的朋友，我是建议稍微清仓一点，等到成本线拉开远一点距离之后，再来找合适的位置来做加码。那么呢它往上的第一关的目标呢我个人是看到这个前波的波底会先来做第一关的测试。好，那给大家提供一个参考。那么接下来呢就是这个黄金的行情。黄金的行情这个最近还蛮不错的老师都有分析到他比较细节的做法。那我这里就提供一个我比较大格局的看法这个蓝色这条线是最近要去往上行的突破的压力点。如果这个压力线呢没有站上的话，那有可能在这边又形成了一个类似像这一种有卖压的上影线的形态的话，大家就要留意了，这边有可能就以空方的图谱来说，它有可能会形成一个 M 头，而且是三个 M 的 M 头。那以多方来思考，它现在在这几天的格局它是往上挺进的，所以呢你们可以呢把它画到小一点的小时线或者四小时线来去看待它。如果以四小时线来去看的话，下面这一个两个低点连成一个上升的趋势线，那它要防守的位置就是在这个地方大家观众朋友可以留意一下，打开你的 MT4 稍微拉一下这个重要的这几个支撑线。所以呢在这个低点还没跌破以前，目前都还是算蛮健康的多头的格局。那么呢往上的第一关压力就是在这个起跌的位置第二次起跌的位置大概呢这个位置呢是在1594那附近那观众朋友可以留意一下，到这边观察一下有没有强势整个攻坚过去。如果你是多单的人，他是强制整个攻坚过去，那就比较靠谱一些了。但是如果碰到这个位置呢，他又出现了空方的卖压讯号，那在这个位置大家就要多特别的留意一下。OK， 那么呢，还有呢，就是石油的行情石油行情呢，在上次我们团队的交易员 Ivy 来做节目的嘉宾的时候，刚好我们的分析呢，就是刚好来到的这一段的行情那时候我们也说到呢，这个一根大长黑跌破月线呢，这个卖压不是开玩笑的，所以呢它在反弹的时候一碰到重要的均线，容易会形成这种这个空方的卖压线出现。那么呢那时我们估算的范围呢是，如果破了这个前低那有可能大概就是这一段跟这一段复制第二波的范围。那现在这个行情的跌幅呢已经远远的超过我们之前估算的范围了。那现在呢这个石油行情呢来到了一个重要的第一次测试月线的位置。那每一段行情在下跌段里面第一次测试月线呢，对我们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讯号就有点像刚刚天然气的那个讯号，它能不能一次过关就直接红 K 站上，稳稳的站上，这个很重要。那如果说假设它碰到快靠近月线的时候，但是它又出现像上次回测十日均的这一种空方的折点往下走的讯号，那大家要留意这个前提
呢，也不一定能守得住啊。那以上呢，就是这几个重要的品种的关键位置，提供给投资朋友做参考。那么也提醒大家，如果你在做交易的时候啊，风控一定要守好，先决定好，就是上次我们节目教的风控的日风控的系统，先决定好你这笔单啊可以损失几个 percent 的啊这个止损，再来决定你下的手数跟部位有多少。那么呢，也祝大家呢在纪律的交易下呢，交易能够顺利，那大家的业绩呢能够长红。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拜拜。谢谢 Jones 老师的精彩分享。在刚才的节目中呢， Jones 老师已经针对比特币行情呢发表了一些详细的观点啊。那么现在呢，咱们可以从通道线的形式来看一下近期比特币行情的表现。虽然比特币行情呢在昨天冲高回落的这个迹象非常明显，但是呢在昨天日线最终收线的这个环节呢，行情就像 Jones 老师说的一样，收出了一根下影线非常长的 K 线，成功的站稳了通道线的下轨，为近期比较关注比特币行情的交易者朋友呢提供了一个比较好的防守位置。如果比特币行情呢在接下来一段时间之内没有跌破这个关键支撑位的话，后市呢很有可能再一次刷新高点至10500点上方。此外，就是最近表现比较亮眼的英镑，英镑行情呢在约翰逊重组内阁的这段时间呢出现了剧烈的上下幅度的这样一个波动。那么在昨天整体交投结束之后呢，英镑行情在四小时级别最终是形成了一个形态比较小的双顶走势。那么英镑行情呢也有可能在长线压力位和短线利空形态的双重压制之下开启新一轮的中线下跌。所以最近不论英镑行情四小时收线还是日线收线呢，可能都是在关注英镑中短线走势的交易者朋友需要去留意的一个信号。以上就是本期金融百老汇全部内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